刚才讲的工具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现在就说，首先我们可以开展各种类型的微创的手术，是一个比较全面的脊柱微创的一个专业的一个中心。那么我们有非常好的一个像我们德国的这种进口的内镜的一种系统还有国产的也有我们的动力用各种类型的，所以这些工具的话呢，都是国际上最先进的因为我们也要做好各种各样的人群的保障。你知道协和医院作为一个在北京首都的一个大型的医院要保障各种人群的健康，所以我们的设备应该来讲都是最先进的因为我们要以最好的服务最好的这个技术来服务各种各样的人群，所以这一点我想呢大家是毋庸置疑的我们也有很好的一些影像的设备，我们的麻醉科也是非常强大的，我们的很好的影像科，还有我们的康复医学科等等，我们都是一个多学科的合作的模式我们有很好的技术，也有很好的理念，还有非常好的一个医学人文的一种实践，所以我想呢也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协和的信任相信呢大家来看过协和的病人也好，其他人也好，他都是能够真正的感受到我们协和的一个精髓吧。